马路上人车经过，一旁还有民众站着聊天。下一秒出事了，路面突然出现一个大洞，停在路边的轿车直接掉了下去，发出轰然巨响。回到现场看看，实在是太夸张，轿车就像被坑洞吞噬，而事故地点已经用交通锥围了起来，员警也在现场管制，避免有人太靠近发生危险。就在27号上午10点左右，在新竹县竹北市庄敬六街发生路面塌陷意外，瞬间出现超大天坑，这个天坑长13米、宽3米、深3米，车子直接进洞了，旁边满是泥土碎石，车身刮坏，零件毁损。因为我太太传那个脸书的社群，就是有民众有拍到这个情形，然后太太才跟我说，那个怎么看起来像我们的车？车主大约上午9点多停好车之后，就到附近的饭店带员工进行教育训练，接获通知后急忙赶到现场，直说运气真的太背了，令人堪忧啊！这边，我觉得很心疼，就没办法碰到了，好险人没有在车上啊。人平安就好，不过这辆特斯拉 Model Y 价值大约230万元，交车才不到一个月就遇到这种事情，车主后续将会交给保险公司来处理。但说到路面塌陷，附近居民抱怨连连。一定的，一定担心啊，因为已经看到我们大楼前面的，那表示周边的道路一定是底下是非常危险的。马路出现坑洞早就不是第一次发生，这一带至少就有过5次，居民怀疑跟旁边建案施工有关，现在只希望相关单位赶快调查清楚，别让他们在家也得提心吊胆。 TVBS 新闻陈世明、黄凯进新竹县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